这位同学问：受了菩萨戒，还可以炒荤菜给家人及朋友吃吗？在家菩萨戒，它的核心依据就是菩提心。这条有很多，但是本质上是为众生服务。当然，这个众生的面很广，没有受菩萨戒的这一点是不需要有任何的顾虑。这里说的是受了在家菩萨戒。受了在家菩萨戒，就是发心在家里做菩萨，先把这个定位认识清楚。在家里做菩萨，那我是不是回家要坐到堂屋中堂上弄个莲花座，整天坐那里呀？各位，那是泥菩萨，不是真菩萨。什么是真菩萨？真菩萨是会显灵的，会做事情的。会服务家人的，这就是在家里会显灵的菩萨。各位，受菩萨戒的在家同学，在家里要会显灵，会显灵哦。怎么显灵啊？到厨房去显灵，做点好吃的给家人吃。菩萨显灵就是令众生欢喜，在家里面要把佛法用来服务家人，荤菜自己要有善巧方便。去过度，自己学了佛，家人没学佛；受了菩萨戒，家人也不是很理解。这样的情况下，你要有些善巧方便去过度。当然，自己也要有个原则，什么原则呢？不去现杀，不去现杀，就是不要活的买回家来杀。那是我不做可不可以呀？这个自己要斟酌一下。如果自己不做，家人直接做，咔嚓咔嚓。现杀，那你等于把杀生的权利给他们了，这个是要考虑到的。我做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可以救护更多可能被杀的生命。你看，能大师在猎人队的时候就是这样做的，就是在非常情况下，大家要有善巧方便、通权达变，知道怎样婉转的去引导众生、服务众生。做得很欢喜，慢慢慢慢，在做的时候多加一点调料。各位加点辣椒，放些好吃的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哎，是这个意思。那么说的做点不好吃的，让他不要吃不就行了？他以后不在家里吃，跑外面去吃了，那你惨了，是不是？加一点善心善愿的调料，做饭的时候用这样的善心善愿去祝福。愿我家的某某人吃了我做的饭菜，发慈悲心，发菩提心，哎，愿他早日觉悟，愿他离苦得乐，要发这样的善心善愿啊！这个口中念念有词，心里面默默祝福，他也不知道，这些有作用吗？有作用的，心念的力量不可思议，服务态度要好，而且在这过程中慢慢慢慢可以适当的过渡。做一些美味可口的素食佳肴，比例上渐渐不知不觉过渡，这事情就成了。所以这个不是对错拿标准的事情，这个是我们要有方法去过渡的事情。服务要好，耐心要够，欢喜服务才能够营造和谐幸福的家庭氛围。不管怎样，大家学佛要让家庭生活。更加幸福美满，记住一句话：一人学佛，要让一家欢喜。